我不会是最后一个知道的吧？原来果茶比奶茶含糖多。网友说，开了奶茶店才发现，果茶即使是三分糖，糖量也比一杯奶茶全糖还要多。即使你点的是无糖的果茶，果酱里面也有含糖的。好的，现在点两杯果茶，看看是不是这样。